刚开始说找我做一个谈话节目，我的第一反应是不行，因为比起说，我始终更喜欢听，听别人的观点，听别人走过的路，能把我带得更远。你知道，我小时候啊，我人生第一个愿望就是当一个相声演员。我之前住过一个酒店，据说是全部是人工智能，里头没有服务员，你叫他什么什么精灵、什么什么猫之类的吧，要个拖鞋送个矿泉水儿，对，要。翻这书，我就是叫一个大开眼界、三观尽毁。就苏格拉底是个千古罪人，说教你要这么嫁人的，或说教你要去独立的，都是同一种说教。我问了就是 ChatGPT 一个问题，我说你有没有可能问一个没有人问过的问题？他说梦是在哪一刻变成了回忆。但后来一想，这个节目其实能满足我个人的愿望。我就是喜欢听各式各样有见解的人说话。检验友谊的最高标准就是能否在一起说别人的坏话，就是说在生活中沉静下来也是一种能力。大题小做的喜剧一定更有力量，背后藏着更大的悲凉，比小题大做厉害。你就把他这个事情呢，把它简化版放在动物的身上，你一下就讲明白了。卡尔维诺说过一句话，他说所有古典的这些事物第一次都是重逢，然后每一次又都是第一次。这个时候真的是我们园子最美的时候，季节也好，天气也好。对，那这是冰山，这是白冰山，这是绿萼，这是《诗经》里的，就中国差不多最老的玫瑰种。古老的品种是相对看上去简单一点，小，但是它很经得看，也很有意思。我经常就在这时候就躺下来，然后你就闻到草的气味。为什么叫做第一人称复数？你和我都是好奇且包容的人，我们是一个复数，但每一个人终究是独一无二的个体，在群体中仍然是第一人称。在一个女性的成长过程当中，没有一个人是没有碰到过性骚扰的。虽然已经是很多人的共识，但是确实也碰到过一个女生说没有啊，我就没有碰到过这样的事情。然后有很多类似的事情被翻出来的时候，你才会意识到啊，这就是性骚扰吗？这个行为它一定是跟性有关的，它可能是一种性要求，是一种性内容，是一种性暗示，是一种性含义。最让人讨厌又无可奈何的，又特别愤怒的是职场性骚扰。最近呢，有一个热点话题，对于各位专家来说呢，叫做不吐不快；对于我们很多这个群众来说，我们想不问不快。这个话题呢，就是关于性骚扰。那我先介绍一下，我们今天参与讨论的呢，一个是我们红枫热线，就是一条妇女心理咨询热线，1992年就开设了，到现在30多年了。我们的侯志明老师，然后呢，这边是中国政法大学的陈碧副教授，您是证据学方面的专家啊。还有一位呢是我们的吕孝全律师，北京芊芊律师事务所，对，你们也在这个问题上是特别有发言权。那么我在前期跟2位打电话的时候，我们聊的时候，咱们是不同年龄阶段的。
我很吃惊的是，你们说了同样的一句话，就是说，在一个女性的成长过程当中，没有一个人是没有碰到过性骚扰的。在网上有人的话叫做“没有一个幸存者”。我一开始以为可能都是一种个体感受，但是一说出来，发现大家是一种共有的经历。好像是有这样一句话，就是，没有一个女孩是没有经历过性骚扰长大的。我曾经想用这句话作为我一篇文章的开始，就是在聊性骚扰这个法律话题的时候。但是这句话如果放在文章的开头的话，如此耸人惊闻，因为有很多人都觉得不会吧，不是这样的吧。但是尤其是男生啊，尤其是男生，他会觉得怎么可能？朗朗乾坤，这么好的法治环境之下，怎么可能呢？性骚扰是一个这么吓人的话题。然后实际上，我后来用同样的问题问过几个女孩儿，虽然已经是很多人的共识，但是确实也碰到过一个女生说，没有啊，我就没有碰到过这样的事情。然后我不太信啊，我就说你都20好几岁了，怎么会从来没有碰到过这样的事呢？然后他想半天说，有这么一个场景，我不知道算不算。他说有一天我在学校的操场跑步，然后呢突然他在拐弯的时候，有一个男的突然停下来，然后就是露出了他的下半身，就是我们在法医上讲的录音癖啊。然后他说我不知道这个算不算，他说当时我也没有特别害怕，只是愣住了，然后就是在我呆若木鸡的时候，那个人就走了。然后我说呢，这还不算，那非常典型是吧？对，怎么才算呢？这都不算吗？然后呢，你就开始去回忆自己从小到大经历过一些什么事情，然后有很多类似的事情被翻出来的时候，你才会意识到啊，这就是性骚扰吗？所以性骚扰实际是一个，就是它是一个社会化学习的过程，你可能会随着年龄啊、社会经验啊，然后你才会懂。我也经历过这么一个时刻，就是我也说。我跟周围的朋友聊，跟他们聊完，我就说，我相信了一句话，就是在跟你们聊之前，我觉得叫“生命是一袭华美的袍子”。你们聊完，我才发现上面长满了虱子。就原来你经历的这些场景原来是性骚扰。比如说，我说我有一次我推着这个自行车在走嘛，有一个同行的一位这个男士比我年长一些，就是他就扶在你后头，然后我想他是想帮我吗？可是自行车推着也不费力啊，然后。就手会这样，他们说这是典型的叫上下其手，你不知道吗？我说啊，我说原来是这样的情况。您这个电话热线这么多年，肯定有很多。你这句话算问对了。我们这个热线本身的接线员在接线过程中也会遭到性骚扰。天哪！就是说，你觉得？对他就是用语言在，因为他虽然他是语言，他用语言来骚扰，一边有语言，一边直接在做着动作，你能感觉出他的呼吸。天哪，这是一种，好多种。还有的是什么呢？这个打来热线以后呢，他就问啊，我想咨询这个性问题，这个什么大小、长短、多少时间，你的情况怎么样？您这个热线，我们是妇女，我们以为只有女性才会打电话求助。有男性，我们男性差不多占到18%到20%左右。在男性来电中，第一位的是性问题，但女性呢？在女性第一位的是有第三者或者要不要离婚，我们把它叫婚恋情感问题占第一位。就是性骚扰这个话题，性骚扰的话题在女性来说比较多，比较普遍。这个性骚扰呢，其实发生在这个公共场合，挺普遍的。明明很宽敞的路，非要这，你以为他要问路，实际上不是，就是陌生人之间都会发生大量案例，经常遇到这样的案例。但是呢，这里头最严重的、最让人讨厌又无可奈何的，又特别愤怒的是职场性骚扰。这个就是大家最好奇的，就是性骚扰这个事儿怎么定义呢？有的人现在觉得说啊，我可能跟女同事开个玩笑，或者一种爱护或者什么，怎么我这个算不算？就很多人现在对这个定义的事儿还搞不清楚。我之前在这个微博上就问大家嘛，关于这个话题，大家有什么这个疑问？我发现大部分都问的其实就是关于说怎么界定，
那当然，不同的人他的这个知识背景啊，他的成长经历不一样，他一定会出现对这个问题不同的看法。就刚才讲的，你认为是性骚扰，那我认为是开玩笑，我认为是领导或者长辈对下属的，对吧？后辈的一种关心，这种讨论就一定会存在。我个人以为哈，这个性骚扰的界定至少要具备3个核心要素，缺一不可。第一个核心要素就是违背他人意愿，就是对方不愿意，或者说叫做不受他人欢迎。我觉得这个词可能更加的准确一些。但是目前我们用的是那个违背他人意愿这样一个词。那么第2个核心构成要件，这个行为它一定是跟性有关的，它可能是一种性要求，是一种性内容，是一种性暗示，是一种性含义，对吧？跟性有关的一个行为它是相对方产生一个不适感。第3个构成要件就是主观层面的，这个问题有很大的争议。就是主观层面的，我个人以为哈，关于性骚扰的界定，它应该只需要看相对方他的主观意愿，我对这个行为是不是抗拒，我是不是欢迎这个行为。如果你欢迎这个行为，那很明显双方构成合意，肯定不可能是构成骚扰。如果说我对这个行为表现出明显的抗拒性，对吧？你再接着我已经明确指出来，对吧？抗拒，然后反抗，然后你再次实施，我认为很明显这是个性骚扰行为，而不需要去考虑所谓的骚扰实施者他在实施这个行为的时候，他的主观目的，他的企图是什么？这3个核心要件缺一不可。哎，初七，别动别动，你这是要打飞机呀？啊，都到天上了，来，对手，眼睛看前方，慢慢上，留头，哎，好，都对，哎，你干什么？是公尺，换回去，对，好，换回去点，哎，好，哎，对，唐董，您是来打高尔夫呢，还是来跳华尔兹啊？我说怎么哪儿都有你啊？我这不是看您唐董球技好吗？想跟您较量2杆。我发现你呀是真没眼力见儿啊，这没看见我教初七打球呢。再说了，你行吗？打得过我？行不行？试试看不就知道了吗？毕竟您是来打球的，对吧？这初七呢，长得也不太像个球啊，您都快把他盘包浆了。你什么身份跟我这么说话呀？在今年3月8号，刚好是国际妇女节这一天，那个人力资源社会保障部还有那个最高检6个部门联合出台的一个关于消除工作场所性骚扰的一个制度的试行范本里面第2条，那个定义基本上把我刚才所讲的3个关于性骚扰的核心要件全部写到里面去了。我觉得那个东西非常好。本制度所讲的性骚扰是指违背他人意愿，采用文字、图像、肢体等等这些行为，使他人产生与性有关的不适感，然后那个不需要考虑这个骚扰实施者他的主观目的和意图。但很遗憾的是，它只是一个6部门的一个联合的指导意见，并不具有法律强制力。所以下边我的基本的看法是，我觉得应该把这个6部委这个意见里边的这个东西，将来应该上升到最低层次，也得是最高法的司法解释；最高层次应该是国家立法的层面。下一步就是说，这个概念怎么从一个指导性文本上升到一个在实践或者生活层面被大家都去广泛去引用的一个东西。就这个问题，就是可能在你们法律工作者看来，这定义已经很清楚了。可是在我发现我们讨论当中啊，就很多人会觉得说，那什么叫引起对方的不适，或者是他不受欢迎？有的人觉得，你看我给你发微信，你也给我回了，没有觉得你不愿意啊。您碰到过这样的问题吗？所以就是刚才吕律师讲的这个，它是个参考文本里面的定义。这个参考文本呢，它有一个目的，它是用在哪里的呢？它就是用在刚刚侯老师说的职场里的，这是专门为职场制定的一个参考文本。就是说，如果你作为一个公司、一个企业包括像我们的教育大学啊，因为这里地方存在着最大量的上级下级，我是老板，你是或者是我是导师，你是学生这样的上下级关系，越是在这种地方，越容易发生就是有权力关系的地方。有权力关系的地方。但是因为有权力关系的话，他就很可能会，我有不适，我也忍，我也就为了显示我还有一定的职场经验的人，他会有什么反应呢？他为了显示自己有情商。他甚至还会，他不会马上就给你翻脸嘛？不是，因为背后是饭碗啊。对呀，背后是饭碗嘛，还有工作呢，发展。对，所以他不会马上给你翻脸，他好像还得回你的微信，他还得和你打交道。
对方实际上不是不知道，因为我们之间还得有业务啊，我还得给你汇报工作呀，我们还得交往的嘛。在这种情况下，他就得回。如果在那个过程中你不停地进行和性相关的这种暗示啊、挑逗啊，就比如说你今天头发真好看呐，哎，这个跟性相关吗？头发好看怎么就跟下面呢？那就看下面会继续聊嘛。如果你只是表扬说你今天很精神啊，没问题，这就是工作上。很好的关系啊，上下级很关心的关系，那他也许往下就会说别的了。对呀，比如说我们说有一些例子，就是你可以听一下，你觉得他有没有性暗示啊？他会说你长得很漂亮，没问题，对不对？然后呢，他下面会说你坐起来很端正，哎，这个听上去也没有。然后你走起来，像带着风，哦，这样听你也觉得还 OK。然后他下面一句话就是我不知道你睡的时候是什么样子的。就是它会是一个连续的，让你就会从连续的里面能够听到性的暗示，因为那前面是前奏，对，正文还没下来。会不会有人如果只听了那个前奏，他就说你夸我漂亮，我觉得也冒犯我，可以吗？那倒是可以这样觉得吗？其实漂亮，我觉得就是还好吧。漂亮，如果在工作场所有人夸你漂亮，我理解它还是一个礼貌的一个体现，但是你看，他可以一步一步的就到和性相关的。另外，本人会有直觉。这个直觉，我们在预防性侵的这个，特别是给小孩子讲的时候，就是连动物、连植物都有的一个直觉。你看1、2岁、2、3岁的孩子，有的人一抱他就哭，这都是直觉，人生来就有的一个自然界的一个正常现象。所以我们告诉6、7岁、5、6岁的孩子。当你感觉这人对你不怀好意，你感觉不舒服，马上离开他。对，豪儿，你们这个教育特别重要。很多被性骚扰不知道抗拒或者还在礼貌的回复的女孩，可能都是没有经过这种教育的，因为她们还会觉得我要有礼貌，我要听话，我也许靠乖我就可以解决这个问题了，其实是解决不了的。对，再一个就是孩子在成长过程中，他有时候特别缺少母爱父爱的情况下，那别人呢给一个拥抱啊，你是好孩子呀，亲亲你啊，他会感觉很舒服。我们举个例子，这个上司对吧，他可能会给这个下司明示或者暗示的给他发信息，你给我提供相关的这样一个性方面的服务，那我可能会给你在这个录用啊、涨薪啊，对吧？然后晋升啊，甚至包括什么出国深造啊等等这些方面给你一些好处。作为一个下属来说，他如果想保住这样的一份工作，他们可能会采取一种相对委婉的方式去表达自己对这个行为。这个男方的行为很明显判断这是性骚扰行为，但是你会发现，这个被害女性通常她会有回应，有时候她的回应甚至是积极的，比如说她可能现在这个微信聊天这个表情包非常丰富，对吧？对，她可能是画一个笑脸。对。那我们从形式上怎么界定？对啊，你从形式上你就形式上你很容易得出一种结论，被害人对这个行为本身并不抗拒。对。啊，由此我们认为这不是一个性骚扰行为。现在社会上持这种观点的人非常多。那说明什么？说明他们对于职场性骚扰的本质特点他们不明白。那么举个例子比如说 A 公司跟 B 公司两个 ，A 公司呢，它的联络员可能是一个处级女干部，那 B 公司跟他对接的，他可能只是个小小的男科员。但是呢 ，B 公司这个男科员他掌握 A 公司双方合同的这种签字权，就我刚才讲的业务关系当中小小的权柄。那么他就可能在利用他这种小小的这种签字权这样的一个权利，去对跟他接洽的 A 公司的这个处级女干部，明示或者暗示提出一些性方面的这样一些要求。那你说，对于 A 公司这个女性处级女干部来说，她是接受还是不接受？而且最极端的，除了我刚才所讲的，比如说在办公室这样的一个职场文化当中，这个异性恋的男性，他可能就会利用这种对吧，我们这种父权制这种观念。来开一些黄色笑话，当然很多里面可能有很多这个女同事，这个其实本身说实话，它就是一种权力不平等关系。这个就我特别想问了，就是父权制观念一种延续嘛。对，它根本就是个性别差异，它就能构成一种权力上的差异。我那天跟有几个这个男性同事在场我就大概说了一下您在这方面的一些这个解释，其中有个人就说。
哎呀，听得我一身冷汗，我到底以前有没有骚扰过女同事？然后另外一个人就说你还好，但我觉得谁谁谁可能就保不住了，说他这个人呢，就是经常喜欢在办公室开一些这个黄色玩笑，可能女同事说一个什么动词什么，他就会接过去往这方面引，然后女同事会站起来掉头就走，就这种您在您的定义当中就构成骚扰了。比如说哈，这个男同事，他可能当着4、5个这个同事的面，里边有男有女来说这个黄色笑话，那么 A 这个女同事她就无所谓，你说的我还挺高兴，我也那个回2句，对吧？她没有对这个行为表示抗拒性，我认为对 A 来说不构成敌意回应性骚扰。B 女同事她就觉得我特别不舒服，然后她就跟那个男同事讲说，你不要讲了，这个好像有点太过分了，我特别不喜欢你在讲这个东西。然后这个男同事接着讲，那很明显，对于 B 来说，他就构成敌意回应性骚扰。所以哈，他对不同的人他的这种感受哈，他也是不一样的。同一个语境之下，不同的人的感受，它不一样，那么这个行为的定性也是不一样的。那你刚才要是还原到我刚才所讲的对性骚扰的3个核心要件缺一不可的定义上来说，对，完全你可以套进去。呀，那这是其中一种类型。因为我们在那个2005年的时候，我们是以热线为平台，发现问题以后呢，然后申请资金做项目服务和研究。我们是在那个3个省市，北京、浙江社科院，在杭州，还有广东中山大学，这个女性文化中心，我们3家合作呢，搞了一个大型职场性骚扰调查。我们工作中最难的是什么呢？我们到大中型各种类型的企业去开座谈会，谁都不接受。个案访谈还可以，但是座谈会几乎没人敢发言，甚至工厂里都很难接受。那你这么一说，好像草木皆兵都是我感觉是，你要说到处都有的话，你会感觉一个是被害人自己也很害羞很尴尬。难道我们这里的男的全都是流氓吗？是啊，两方面其实他们都不愿意去承认这件事情。我发现呢，这里呢是我所想说的3种类型中的一种类型，就是游戏型的。游戏型中呢分2类，一个就像你刚才说的这个，没有意识，他没有意识，他就觉得好玩，好玩。而且呢，人缘好，大家高兴，快活。对，你拿一堆零食，我呢说一些笑话，大家哈哈哈，挺好。这是一种，还有一种呢，处心积虑的，我们在座谈会中发现的，就是说什么呢？这几个男的凑在一起，把这几个稍微像点、长得稍微好看一点的分配，你归他，他归他，他归他，看谁先能得手。这个得手的标志呢，不一定是非得去发生性关系，但是起码愿意跟你接近，表面上看起来你们俩比较接近，就是男人之间半开玩笑半认真的，但是实际上呢，你把这些女性当成猎物了，你本身是一种不尊重。有些人是确实没有意识。你看，有的人从小生活在女人堆里，像贾宝玉那样的，你看他能够跟黛玉2人躺在一个，你不觉得他多么淫秽下流，对吧？生活中真有这样的人。我们有一个志愿者，他跟大家是打打闹闹，这个推搡甩搡，或者包括哎呦姐你好，嘣儿亲一口，但是没有任何人他说他淫秽，大家非常喜欢他，人家也不感到冒犯。第3种呢是一种贪欲型，就是病态了。我认为是病态。他因为成长环境可能从小没有爱，甚至没有老婆，没有这个固定的这个或者自己不愿意建立固定的和美的婚姻生活，所以呢，他到处呢就是招猫递狗，这算轻的。还有的邪心，一定要占有，也是在单位中，也包括那些个中层。没有什么权势的，但是他跟你在一起，他就要摸你一下动一下。出去开会吧，坐了他必须这腿啊跟你挨得特别的近。所以您觉得这样的人他们是心理或者生理上有问题是吗？还是？我觉得是心理有问题，是贪欲、一意孤行的那种人。这样的人一旦有了这种情感方面的冲突，或者说他有了某些方面的欲求，他是一定要到手的。好，那我先回去了。
我送你上去吧，好吗？不用了，今天已经很麻烦您了，李总。反正到都到了，再说你自己上去，我也不放心啊。这就是前面那栋楼，我走几步就到了，真的不用了。好吧，谢谢啊。你慢点啊。谁啊？贺辉，是我。贺辉，贺辉。李总，谢谢啊。我能借下厕所吗？确实有点急呀。谢谢啊。其实就是这个词语，它其实是外来的嘛，确实也是美国的法学家首创的。但是他首创的时候，其实就是为职场创造的，因为它发生的最多的还不是说我们陌生人之间在什么路上突然来搂你一下这种揩油啊什么来熟人。哎，其实更多的它创造出来，它就是更多的为熟人准备的。那个熟人就是指的是你在工作场所遇到的那些人。我估计吕律师也能感受到这一点。从男性的角度来说，其实最不喜欢讲的就是说，为什么你们一定要把性骚扰和权力联系在一起？说这个一定是跟权力有关吗？就是他们老觉得其实自己权力也不大，怎么我说点话，我说点玩笑话，我开点这种调节气氛的东西就叫性骚扰呢？为什么我这不叫调情呢？然后呢，我上次跟一个男生讨论，他说：“你看我单身。”他说：“我不是也得追求姑娘吗？”然后我们说：“对呀。”他说：“你看这桌子上，不是有好几个女生吗？”他说：“你想想，就是你站在一个男性的角度来想，如果我要追求别人，我会怎么追求，对吧？”他说：“我要追求，我是不是要暗示几句啊？我是不是得就是追一个人的时候，我要请他吃饭呐，然后我想看看他对我有没有好感。”我总得说点话吧，我不能够把他当成就是普通朋友这样来交往，我得去试探，对不对？他说，那你说我这种试探，可能就会有一点点跟性相关的暗示嘛。他说，那你怎么把我这种追求、调情，因为有可能我们聊着聊着不就成了吗？就是他说，你怎么把我们这种调情，人和人之间正常的和性骚扰区别开来呢？男性很容易判断啊，就看对方的反应啊，对不对？你情我愿。但是他问的下一个问题就是，对我是要看反应，但是如果我不做，我怎么知道他的反应呢？他有可能是我根本就看不上你，对不对？然后就完全不接。但是如果我不做，我怎么知道他对我有没有兴趣呢？所以我一定会做到哪一步，我知道他拒绝我。我做这一步到底是做还是不做？做了你就说你看不上我，你就说我是性骚扰。对吧？如果你看上了，那我就成功了。那他说，如果你们这么定义，我们的正常调情和追求要怎么做？就是看对方的反应。如果说人家对方明显的表现出这样一个不适啊，你不要再说了，那你再说，那还没显就构成性骚扰。就是你试探的时候，不可能有性意味啊。
但是现在现在的人可能比较现在的直接这个节奏变快了，社会的节奏比以前要快得多，所以呢，他有可能在一顿饭的功夫，他也许就已经会试探到下一个阶段了。所以呢，我其实当时是这么解释的，我不知道男性是不是能理解这一点啊，就是如何去界定，什么叫调情，什么叫性骚扰？因为如果说调情，可能是更多的是限于说。就是平等的两个人之间的，你和你喜欢的女性之间的，就是你如果觉得这个女性跟你有来电，然后你想追求她，这个时候你可能开始会有一些语言啊什么的，这叫调情。但是性骚扰它并不针对某一个特定的人，我的意思是说，它不是针对某一个你心动的人，而是它只要是一个异性。只要这个人，这有道理。我觉得网撒太广了。对，它实际上是只要你身上具备这些性征，你有这些性征，我就可以说这些话。他没有喜欢上你，而是喜欢的是那个女性的那个群体，所以他只要是女的，他就可能就说这个话。可是我怎么知道你给我发了微信？那怎么知道你给我发了微信还给别人发了？还是说？要到办公室，别人都开始议论说啊，这个人不但给你发了，给我发了，对，广撒网，对，就类似于像广撒网。然后我就说，怎么知道呢？我说你要看你是如何去对待这个女生的，你是把她看成就是她，我对她有兴趣，还是说她只是因为她是个女的，我对她有兴趣？因为这实际上就是调情和性骚扰的第一个最大的不同，就是你是把它针对一个人，一个不一样的人，还是一个性。它是一个性别，这个你蒙得了一时，蒙不了一世。对，你是只要他是一个异性，只要他有那些性器官、性符号，他就会开始对你有这些语言，这就是性骚扰。如果考虑到权力关系，就假如说你俩是平等的，你压根儿就不敢说这句话。可是你现在是供应商，然后呢，他是来找你签合同的，你就敢说了，这就是。那有人说我们有些传统概念里面还觉得，哎呀，这个才子佳人啊，什么半推半就啊，这个你们怎么看呢？就是说他所谓的拒绝，哪怕他说不，当事人肯定心中是有数啊。对，当事人是，而且外面大部分人也是能够分辨。可是男的可以说我没有，或者说我没有啊，我没有这个意思啊，我也没有看到你。对呀，我看他还挺愿意的，是吧？对，会他这么说呢？这个证据学的角度怎么讲这些？那么又有了证据，谁来裁决？这个怎么说？就是如果我从我们证据的角度来讲一下性骚扰案件的话，我会觉得，就是在司法实践里，性骚扰维权成功的案件很少，而且本身连对是吗？是很少啊，而且本身立案的就不多。本来就立案的就不多，其实最高很难立案，就是还有一个因为证据不足，还有一个就是像刚才也讲到了，好多人都不愿意来座谈呐，他都觉得很丢人嘛。虽然你可能打了热线，什么都说了，可是真的要去座谈，让你去把它讲出来，或者是要帮你什么声张一下呀之类的，他们也许都不愿意出来讲。他受到的那个2次伤害，对，远远大于第一次的那种心理震动。比如说，也很少有人会说，我们办公室有一个人，他老说这个黄色笑话，我很反感，不会去报案，对吧？对，顶多可能有几个姐妹自己聊一下，说，哎呀，以后一定要躲着谁谁谁，有这样的，就是被害人的小团体可能会一起聊一下，也就是说呢，大家以后小心一下谁哈，以后不要单独跟他出差。其实你想，真正有女性去立案的。路径对，选择的路径都是去法院，然后去立案，但是实际上成功维权的案件很少。如果找您来打官司呢？这样，我先讲一下哈，那个性骚扰案件的办理，在司法实践当中，我把它总结为5难。第一难就是报案难。为什么报案难？刚才那个陈老师大概说了一点，在公安机关的立案系统里面，它是没有独立的性骚扰案由的。如果你拨打110报警，以性骚扰为由向公安机关报案，它只能立强制猥亵。他不能立性骚扰，因为性骚扰他的案由你找不到，就像你去法院起诉民事案件，你首先要找到一个案由，他才能立案。所以公安机关案由里边他没有性骚扰案由，他只能立猥亵或者强制猥亵。那么立猥亵、强制猥亵意味着就是一个治安案件或者是一个刑事强制猥亵罪的刑事案件。很明显，它的标准一定会比一般的民事侵权案件的标准要高，因此它会导致立案难的受案难的问题。那么受案难当然就只会直接影响立案难。那立案难它指向的东西是什么呢？是取证难。
对吧？因为你去立案也好，你去报案也好，你得有基础证据来证明我所指控的这个事实，它不是空穴来风，它有，对吧？可能是存在的。所以它第3个呢是举证难。什么样的东西可以作为证据？我回头再说哈。第4呢，因为你举证难，即使这个案子哈那个进入到司法审判程序，可能存在胜诉难的问题。那么胜诉难哈，即使我再假设一步哈，层层递进的这个案子，即使你胜诉了，你会发现你存在一个赔偿难的问题。那么赔偿难，比如说那个性骚扰案件的被害人，他向法院起诉哈，目前法院解决了一个案由的问题，就是原来你遭受性骚扰，你向法院提起一个民事侵权诉讼，你只能立一般人格权纠纷或者特殊人格权纠纷或者劳动争议，类似于这种东西去打。但是2019年1月1号，最高法出台了一个新的一个关于案由的一个司法解释，里边把性骚扰损害责任纠纷作为一种独立案由确立的。就从此之后，性骚扰的受害者他就可以拿着证据，直接以性骚扰损害责任纠纷为由向法院来提起诉讼。这个有好处啊，就是说明我这个案子的缘由它是基于性骚扰导致的，不是基于什么劳动纠纷，不是基于什么人格权侵犯导致的。民事侵权案件精神损害抚慰金到底要赔多少？最高法的司法解释其实它是采取一个怎么说哈，这是弹性的，我只列举几个标准，你们根据这几个标准来判断。它没有明确说你应该下限应该不能低于多少，上限不能高于多少，没有，所以它是有法官自由裁量。那么有法官自由裁量，问题就来了，这个法官的意识高，对吧？那么可能就判你多赔一点。那个法官意识低，我就按照最低标准来赔你个1000块钱、800块钱。基本上目前各地的这个实践做法是，好像一般的都是5万元以下。所以好，如果说比较严重的这种，因为性骚扰导致被害人他什么精神重度焦虑啊、抑郁啊，你觉得5万块钱能解决他的这个身心创伤的问题吗？这种性别暴力的受害人，他只有4种选择：第一种选择我隐忍不发；第2种选择我选择私了；第3种选择就是我告诉以后我就撤回告诉，我不告了；第4种选择坚定维权。当然，我们可能都会支持第4种。但是，当我们换位思考，用同理心来看待，我们叫幸存者也好，叫受害者也好，他的这样一个特殊处境，因为你缺乏社会系统资源的支持，对吧？他需要独自去面对这个强势的施暴人，他要律师，他没律师，对吧？要心理咨询师，没有心理咨询师；要那个医疗资源，没有医疗资源；要教育资源，没有教育资源，对吧？要就业资源，没有就业资源，怎么去打这个官司？所以他一定会选择第1种、第2种或者第3种。就是我受害很简单，然后我要去告这件事情，要获得赔偿就非常的困难，就是大家会觉得叫一个得不偿失。整个社会或者说包括我们在内，需要深刻反思的是，怎么样尽快去构建起系统的社会资源支持，比如说法律、心理、社工、情感，对吧？医疗、教育，对吧？善后处置，你把这种社会系统资源支持建立起来了，对吧？你才能够让这些性别暴力的被害人，他第一时间拿起法律武器，他一定会坚定的去维权。甚至还有人什么呢？骚扰不成还要倒打一耙。就你那样，我怎么看得上呢？我怎么能看上你呢？你们说说，我能看上他吗？让你心里更恶心。它是一个长久的危险，就这很多次。我除了有，就是比如说有微信，还可以有什么呢？我写日记，自己写下来算不算？还有些你其实是马上，比如说你事后的反应，有些人会马上就给微信发给别人说：“天哪，刚才发生了什么？”有人会在第一时间马上就给自己的闺蜜啊，或者是朋友啊，会发。对，这是讲述一下。那也不能做证据吧？可以做一种间接的，对。这样它的取证确实非常困难，但是不是绝对呢？我不认为是绝对的啊。当我们有一定的这种证据意识的情况之下，也是可以取证的。比如说，我给大家一一梳理一下关于职场的性骚扰案件当中可能有哪些证据。第一种就刚才您讲的关于写日记的问题。我们在2005年当时的妇女权益保障法修正之后，第一例进入法院审理程序的性骚扰案件，就是发生在重庆的文静告他的小学校长胡国民，在长达5年的时间里边对他实施性骚扰。文静他还每一次被他的这个校长性骚扰以后，他都会通过写日记，他不是1篇，他是几十篇，它是证据的一个类型之一哈，它不能单独作为去认定这个事件的定性，但是它作为核心的一种证据，也是很有必要的。为什么？因为你如果说你遭遇的职场性骚扰，你想让你的单位的同事给你作证，我觉得只有2种情况下可能。第一种情况下，这个同事马上要离职，他无所谓了，对吧？他不怕单位报复。对。第2种情况下就是他跟这个骚扰者有仇，他想借你的手去把他扳倒。
否则在其他情况下，当其他的同事确实亲身经历或者听说过你被某一个这个上司性骚扰，他一定不可能给你做人。因为什么？因为他还想这个单位接着干的，他可不想因为你去丢掉这份饭碗。所以这种情况下，求人不如求己。我们通过写日记来详细记录事件发生的时间、地点、经过等等这些东西，组合起来，它就是所谓的被害人陈述这一块的一个比较有力的一个证据链条。这只是其中的一个。那么第二类证据就是录音录像证据。这种录音录像证据既可以在事后取证，也可以在事中取证。但事中如果第一次你是很困难的，比如说这个老板把这个下属叫到他的办公室里面说以谈工作为名，你第一次你不可能反我都觉得这个老板很正常，对不对？第一次你确实很难。那么第二次再把你叫出去，这种情况就完全可能发生了。那我觉得我们就有基本的这种证据意识了。第一，我能不去尽量不去。我进去之前，对吧？我把门给开了，你不能把门关上。如果确实避无可避，那你进去之前，你肯定要想过通过录音录像证据进行取证，这种意识一定要有。最好录音录像证据取证有个基本特点是一定要不着痕迹，这个大家都懂哈。比如你当着骚扰者的面，你把这个什么手机给开了。不仅仅你取不到证，还可能遭受这个人身攻击啊！那我那样可不可以？就是比如说事后，您刚说事后取证，对，当然。事后我给他打个电话，我说刚才发生的事儿，我有这样的想法，他在对话当中会默认我们刚才发生过这样的事儿，对，这算吗？他可能是事后给他打电话，也可能事后现在微信很发达，这里边有一个特点哈，那个很多当事人都有个误区，他在给他打电话或者说给他发微信短信的时候，他含糊其辞，但是当时那一天你为什么这么对我啊？他没有直接讲清楚这个事件的性质到底是什么样的，我觉得这是不要犯这样的错误。既然已经发生了，我想后续来进行法律维权，对吧？可能有一点点这种伤疤被揭开的这种感觉。那你一定在跟他聊天、跟他打电话的时候，你的这种录音、录像，或者说你这种文字的这种聊天信息，一定是指向当天你对我采取了一个什么样的行为，你要具体进行描述。这才可以看得出来，他是个性骚扰行为啊！否则说当天你为什么这么对我啊？这个有很多种解释啊，对不对？对，有歧义。所以这个东西一定要讲清楚哈。如果电子聊天记录啊，当然也可能是 QQ 哈，或者说电子邮件，这种电子文档要及时固定。如果是网上这种信息呢，可以及时做一个公证，以防对方把这个东西删了。手机短信、微信的截图有技巧，你截完第一张图，你第二张图截图的时候，一定要把第一张图最后一页给它截进去。这个是什么？这说明你截的这个东西它是连续的，它不是你单独挑一张来截，这个东西是非常讲技巧的。所以这个也得宣传。对呀，对。所以我们得知道怎么去进行取证哈。可以举个例子哈，但这个不方便直呼其名，发生在上海一个高校的一个副教授，他是一个任课老师，然后对底下的一个女学生，上完课以后晚上9点多，他开着车把这个孩子载到一个比较偏僻的地方，在车上对他实施猥亵行为。这个孩子当时就有防备了。他在这个老师想对他实施猥亵行为的过程当中，他偷偷的就把手机录音给开启了。所以整个的当时这个案发的过程，这个老师这种丑陋的这个嘴脸和行为，完全在电话录音里面体现出来了。现在手表也可以录音，那可以。那个沙特有个记者不就是只要有被人杀了，但是手表上这个录音同步到电脑了。对呀，这属于比较高端的这种电子证据的这种取证方法。所以最后这个老师他当这个女孩提起控诉的时候，这个老师很快被学校党纪证据处分。所以一定得有这种取证的方法。第3类证据类型就是医疗的诊断证明。如果是心理层面的伤害，尽管说哈那个外表看不出来，但是你可以找一个有资质的这种医院，比如3甲医院，对，看一个心理科或者精神科，不是说你有精神方面多大的问题啊，是讲这个事件本身给你造成的这种创伤。那你跟医生描述的时候，一定要详细讲清楚事情的来龙去脉。负责任的医生他会把你说的，在他的诊断证明里面会做详细的一个记录，这个也是整个的核心证据之一。这叫做医疗诊断证明，它是可以调取的。那么第4类证据类型，对吧？如果是遭遇的职场性骚扰，那你可以第一时间向单位管理层投诉啊。这管理层可能是骚扰实施者他的上级，或者说单位特殊的这样一个处理部门，比如说跨国企业，它里边有专门的伦理道德委员会，或者有专门的反性骚扰委员会。向他们进行投诉，他们有一些义务啊，比如说第一，他要协助调取相关证据，比如当时案发现场有没有这个监控录像，如果是发生在办公室里边，有可能没有，但是走廊里边有啊，对吧？这个女孩进去的时候什么反应，出来的时候什么表情和语言反应，这东西也是可以作为证据来呈现的呀。所以我们要有这种意识哈。
如果初步判断这个行为它可能是一个违反治安管理处罚法，甚至是刑事犯罪的案件，你单位管理层你当然要协助对吧？要报案啊，你处理这个案子啊。那么还有第4点很重要的，及时拨打110报警，尤其是在熟人的这种骚扰或者侵犯案件当中，拨打110报警的时间可能会成为办案的民警来判断你对这个行为是不是持抗拒心理的第一个方面的一个反应。比如说你今天被骚扰，半年以后你去报警，民警会怎么看待？肯定认为你那有一些感情纠葛，你有一些对吧不切实际的这样的一些企图啊，现在没有达到目的，所以你反过来对吧想报复他呀？你看现在网上有这种讨论的声音。对，所以办案的民警他确实对你这种熟人的骚扰和性侵案件当中报警的时间，他可能会有基本的一个判断。不仅仅是这样一个好处，还有一个好处，你第一时间报警以后，这个办案民警他可能会去案发现场去勘验现场，勘验现场里边有没有第一手物证，对吧？采集物证。然后对双方来进行这种证据的这种提取，对于受害人和加害人的身体来进行检查。那这个女的可能在反抗的过程当中就会抓挠，对吧？掐。你第一时间报警以后，警方在对双方进行身体检查的时候，比如说她脸被抓伤了，女的在做笔录的时候就说我当时反抗了，我把脸抓伤了，对吧？然后警方他也可以第一时间调取当时的这个监控录像。这里边有一个给大家讲一个一般酒店的监控录像它的保存时间是1个月。所以你要是时间特别长，人警方再去调早就没有了，你怎么来还原这个事实？就是4部委文件关于性侵预防那个，里头专门有一条，不以异性独处一室。啊，这是有专门规定的。有这么一个规定啊，不以异性独处一室。那我们在做培训的时候呢，我们特别是在学校培训，那培训完以后呢，学生都是手拉手去到老师办公室。或者把门开着。我们的老师的那个办公室，学生进来都是必须把门开着的。把门开着。老师自己为了避嫌，就不管是男老师女老师，对吧？你说得清啊，说得清啊。这也是对大家的对你保护，也是对我保护。但有人就说，那你这样是不是让一个正常的男女相处的关系变得好像大家有点觉得很难受？那倒也不正常。你要没有那个，你要没有那些想法，你怕开门吗？就是啊，我觉得老师找学生谈个话、开个门，这很正常吧，对吧？跟你开门关门其实没有必要。或者说他觉得我要跟女同事怎么说话什么的，都处于一种我非常犹豫，不知道该怎么说的状态了。或者还有一种就是说没有鬼，你怕什么呢？甚至是他会觉得说，那我干脆少雇女员工了，那我这样的话不是说对女性就业这个机会又减少了吗？我觉得这里面有个认识误区，我要澄清一下性骚扰的性质在那个联合国国际劳工组织里边有明确界定，认为它是一种性别歧视。然后呢，性骚扰它本身是没有性别之分的，也就是说，男的、女的性少数群体都可能成为性骚扰案件的事件的被害人。因此那个性骚扰其实它不是单纯的妇女问题，它是个社会问题。是个社会问题，它当然需要更多的男性参与啊。所以你企业里边建立起这样的一个和谐的融洽的这种氛围，不仅仅说是女性受益啊，你是男性也受益啊，对啊，整个的单位也受益啊。是啊。然后你员工在一种这种身心特别愉悦的环境当中去工作，很明显他的生产效率提高啊。您刚才说到一个性别歧视这个事儿，我觉得的确是这样，就是有的时候他说这个女孩子可能主动去接近就一位男性，他是一个可能在某一个圈层里面非常就是有名的，享有很多这个话语资源的人。那么这个女性她是作为一种粉丝心态去接近他，但她是来找你了，然后也跟你到了一个可能单独的空间。但这个女性她可能抱有她真心觉得是说，我对这些问题知识上的认知、智力上的东西得到你的认可，我想来平等的跟你探讨这个事儿。结果呢，你其实你是歧视我的，你没有觉得我智力上跟你平等，恰恰看我仍然在有以性别的眼光在看我，就好像说我和你同时看到一只这个天鹅，我在赞扬它的这个优雅，然后你在觉得是该怎么吃它，就这种愤怒，你知道吗？你觉得我跟你性别上根本是不平等的这种怒火。其实说白了就是你有资源，我需要资源，对，也需要你的支持。我也没打算用出卖我的色相或者出卖我的肉体去获取这个资源，但是呢，你却认为有机可乘，拿来做交换，我觉得这是另外的一回事儿。另外的一回事儿呢是什么呢？就是说从制度上来讲，要跟他说清楚，你的资源不是你个人的，
你这个资源是你的职责赋予的。可能来不及说，可能来不及说，来不及说。那我呢，获取这什么呢？我也要有一个自我保护意识。当我觉得它露出点狼的尾巴的时候，我要小心了。我不能通过不正当的手段来获取这个东西。您作为一个高知女性，你觉得在这个现实当中呢，你的感受呢？很多网上的讨论都是基于这个，尤其是来自于男性的不满。当时在美国职场上曾经有一种看法，就是在这个词创造出来之前，他们认为女性去职场其实是有优势的。就是你刚刚说的交互型，就是我就是想以性别获取。对，他们在没有这个词之前，他就会觉得你就是有优势的。你的优势是什么？就是你的性别。你是一个女人，你可以用你的性的优势来获得工作，以及获得各种便利。就是最开始他就会觉得你在工作中就获利了，别的可能男人去办这件事情他又搞不定，你可以用你的性的这些，比如说你怎么让人有愉悦，这种情绪价值啊，就这些东西，你就可以搞定，你就可以升职，你就可以获得这个工作。所以其实这个观点从那么早这么几十年到现在仍然存在。就是刚才我们说有一些观点就会觉得，有些女生为什么她怎么就获得什么好处了呢？她通过这些别人觉得性骚扰，她不觉得，她可能通过这个还挺愉悦的获得了别人的帮助或者资源，她是不是用了她的性别优势在职场上获利了呢？可是也有很多人那么认为啊，你长得漂亮，不是你的能力。对，他有一部分人就是觉得，这个事情我游刃有余啊，我不觉得怎么样啊。所以其实上我在想，是不是有很多女性进入职场以后，她其实经历了无数次的这种性骚扰之后，她已经磨平了最开始的那个痛苦了。我喜欢你这么直接。其实之前我还以为你跟那些公司新来的实习生一样，一面钱不能少，一面又不能对不起自己的艺术梦想。人出来做事嘛，你什么都没有的时候，就什么都不是。不能太过自命不凡、自视清高了，应该懂得放低身段。南孙，只要你听我的话，我保证你每个月的收入是现在的3倍。好啊，谢谢啊。像我觉得我很幸运，我这个工作，只要你写出大块的像样的文章，有分量的文章，你不用指望任何人，你拿出来你就能得奖。我是政协报的哈，我随视察团去视察，我在回来之前我就写出东西来，回来的第2天我整版报道就贴在评报栏里了，作为重点报道。然后呢，因为这个报道得奖，它不靠任何人。但是还有很多工作，它确实所以我觉得特别的幸运，在工作上真的您是很幸运的，升职啊，还有这升迁呐，都不是我去出席纪律找来的。对，就是在女性里面，她也有一个强者和弱者的一个区别，就是她有一部分，就是比如说女性中间其实也是不同的，她靠着自己的工作能力，还有什么情商啊等等，或者是咱们的工作性质和你的幸运，你已经走到那个比较高的位置了，实际上可以和一些有权利的男人已经可以平起平坐了。在这种时候，其实你是感受不到那么强的压力的。但是实际上，我觉得对于女性中的很多人来说，可能还是在一个弱者的地位。还有那些还没有学会这些战斗经验的人，他们还是弱者。就不是有一个女作家叫那个阿特伍德，她写的那个《使女的故事》，就那么一个后来被拍成这个电视剧，大家都觉得她是就是一个女权的代言人了。她呢，就是在美国发生，就是大家去指控就某一个非常有权势的这个男性，就是骚扰别人啊，或者是甚至是更严重的这个行为，他就站出来为这个施害者辩护，意思说大家要还他一个公平，你们不能从舆论上啊就把他给打倒，这个没有公平可言。那么他说这个话的时候，就让很多原先支持他的这个女性就很失望，说你怎么可能要求一些无权无势的女性去为你有权有势的男性朋友说话？这样算一种对他的这种责难是公正的吗？
或者说他要求那个公不公正？有些人认为哈，这个性骚扰扩大化是对男性的一种不公平，是一种男性的有罪推定。我认为这种观点是一个伪命题，两个层面的。第一个层面的，你去看一下目前被媒体曝光的网上实名指控男性在很多年前对某个女性实施性骚扰或者性侵犯的案件，有多少是完全没有任何证据支持的？基本上没有。我就说这种完全意义上的诬告，这种可能性基本上是非常少的。第二种，现行的法律已经为这些被指控者人提供了相应的法律救济途径，比如说轻，对于实名指控者发起一个网络名誉侵权或者名誉侵权的这种诉讼，要求他停止侵害，对吧？要求他删帖，要求他赔礼道歉，要求他消除影响，要求他赔偿损失，包括我的精神损害抚慰金。重则我可以到公安机关去控告这个实名指控者他侮辱诽谤，对吧？再严重一点的话，我可以要求办案机关追究这个诬告者他诬告陷害罪或者说诽谤罪相关的刑事法律责任。目前司法实践当中，这种反扑已经很多了，我不需要举例子，大家都听说过。那确实是现在目前网上讨论的一种观点，认为这个你性骚扰扩大化，好多男的都被冤枉的。不管是男生还是女生，都希望成功，然后能够站到更高的地方，所以是每个人都是有慕强的那一面在的。然后其实有慕强的那一面在你的同时，你就会很怕自己是一个弱者，你会很怕自己被人欺负，你很怕自己是受害者，然后为了自己不是受害者，我会拼尽所有的努力，就是为了出人头地，我就是为了混得更好。所以有一些，我想就算是我们女性中间有些人也是这样，我今天觉得我已经混好了，我不会再被人性骚扰了，谁要想占我便宜做梦。你可能觉得自己已经 OK 了，但是实际上这一面就像在有一个网上有个帖子里说的，让那些油腻的老男人们都下台吧，将来掌权的是我们这一代的女性了。就实际上，当然这句话你觉得其实这句话背后还是永远不可能实现的。他说某一些女性更多进入职场高位，他是说让女性更多的进入职场高位，让那些油腻的男人都下去吧。其实。当然这句话很可爱，但是我觉得背后还是表现出来了女生的有一面，就是我们就是想成为掌权的人。你觉得只有掌权才不会被欺负，但是实际上这条路还是走的老路，没有看到问题的本质是什么呢？其实永远会有一些人就是弱者。就是我们讨论的并不是说如何成为强者，而是保护弱者。你现在呢以男女为区分，是女人遭受的性骚扰远大于男性，远多于男性。这个我们做培训有一个图画，这个墙是这么高，男的个儿高呢，他站着呢，他就能看到对面的球赛；女的下面垫3块砖头，才能看到。目前那么5000年的文化，造成了男女不一边高，对吧？社会地位啊，资源占有啊，这个不一边高。那先给他垫上几块砖头，让他有了看世界和追求发展的可能性。所以您说的还是怎么保护弱势方？所以弱势方就为什么有妇女权益保障法，没有男性权益保障法？对。如果你按照联合国消极公约的规定，就是说，就是因为在长期的这种父权制观念影响下。女性在很多这种公共话题、公共事件的问题上，跟男性相比，她本身处在一个弱者地位。所以，联合国消极公约第4条有一个暂行特别措施，就是在某一些特殊的问题上，应该优先去倾斜资源，让这个女的，对吧？她向前发展。目前先垫几块砖头。最典型的一点就是在参政问题上，要对妇女实施配额制，这个比较容易理解哈。比如说，中国第7次人口普查，男女的比例基本上是1半对1半，男的比女的多3000万。如果说按照，对吧？统计学基本可以忽略不计哈，所以按对照消极公约第4条暂行特别措施的基本规定是，我们的法律政策应该对于妇女在某一个问题上实行配额制，比如说关于全国人大代表女性代表的比例，对，我们现在离50%的目标现在差得远呢，所以我们先不说50%，我们先定性不低于30%，当30%的目标实现以后，35%、45%、50%，当女生参政比例达到50%这个比例以后，你这个暂行特别措施必须要取消。为什么？如果你不再取消，它意味着反而来构成对男性的歧视。所以它是有这么一个逻辑概念。很明显，它背后的原因是什么？背后的原因就是长期父权制观念下，对吧？使得女性在这个社会这些问题上，她本身就处在一个弱者地位呀，所以你才需要去不叫照顾她，去在特殊情况下，对吧？使得她有更多的话语权，
来实现自己正当合法的这个权利啊。我很惊喜，这个话是从一位男性说出来。那您是怎么实现这个自我教育的呢？那肯定就是我觉得您为什么没有做一个在父权社会的既得利益者呢？我觉得意识跟技能的培养和提高，这是根本性的。比如说，我是2008年进入这个当时的北大妇女法律中心，到现在这是我第一份工作，已经干了15年了。那么在这15年的时间里边，除了我自己去亲身实践一些涉及妇女权益和性别平等的典型的一些案件或者说事件的这样一个讨论，那么同时我自己也在不断的接受这个圈内相关的前辈他们的这种意识理念的灌输，对吧？他们的这种技能的灌输，去学习什么是性别平等，什么是反家庭暴力，反家庭暴力基本的常见的认识误区有哪些，对吧？性骚扰是什么，对吧？持续性的这种培训，持续性的这种意识和技能的培养和提高，这是根源性的问题。我认为，在所有的性别歧视和性别暴力案件当中，这个是根源性的。我们怎么去改变我们的观念？在观念改变的同时，怎么去改变当我们面对这种问题的时候，我们的实操应对和处理技能怎么去提高？所以我在这里面我又有一个观点，就是说，性别平等工作的推进，你做得好不好，跟这个工作者本身的性别没有必然关系，它只跟这个从业者有没有接受过系统的性别平等意识和实操处理技能的强化、培养和提高有关系。我想这个观念大家应该都认同。就说如果一个人自己对他可以完成一个比较系统的性别教育，不管是男性女性，他都可能走到真正接受性别平等这件事。对，但最起码的在生活当中他能做到一点，那就是尊重女性。当你做到这一点的时候，社会上产生一个看起来是妇女问题其实是社会问题的一个公共舆情性事件讨论的时候，你一定不会去站在推动男女二元对立的这样的一个搅屎棍的角色，对吧？来讨论这个事件。所以我一向反对，当某一个事件发生的时候，我们在网上立即形成男女二元对立，这是不对的。我刚才讲，这不是单纯的妇女问题，它是社会问题啊。男的也可能成为受害者啊，你凭什么说，对吧？男的你是既得利益者也不一定，他可能也成为受害者。所以这个是非常重要的。当然女性从业者还是占大多数为什么我鼓励更多的男性参与？对，他还成了这个行业的少数人。在男性参与的问题上，确实是少数。您的男性